2021年第一季度抖音最火10大歌曲排名不分先后。第一首。取一杯天上的水，照了明月，任时间望呀望，爱恨重复不见改变，红尘里飘摇。第二首。万丈高楼平地起，辉煌只能靠自己。社会很单纯，复杂的是人类，谁怕谁当了真，套路玩得深。第三首。会不会我们的爱像星辰守护大海，不曾离开。我向你奔赴而来，你将是谁真男孩。第四首。我吹过你吹过的晚风，那我们算不算相拥？可如梦初醒般的两手空空，心也空。第五首。的是千千万万万万千千个日夜，是我对你说不尽的思念，你的温柔与我无限的眷恋，哪怕岁月容颜已经改变。第六首。我愿意为你放弃曾经那些年少轻狂，不去再管所谓流浪或者远方，只想在你身旁把这情歌慢慢唱。第七首。是我爱得太纯太过天真，才会把你的寂寞当作契合的灵魂，也是我自作自受情人，那么认真相信你。第八首。再无期待的波涛，也从不在梦里表演。白月光在照耀，你才想起他的好，朱砂痣就难消，你是否能知道？第九首。心上人，我在可可托海等你。他们说你嫁到了伊犁。第十首。夜啊夜太孤单，我太过思念，思绪哀愁万千，只羡鸳鸯。